这个纸盒的宽度是235吧，好，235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如果你的盒子这个宽度，刚才量的这个200多叫宽度，有超出了220以上，200就好，超过200哦、嗯、然后正常我们200是到这边嘛、哦嗯、到这里，然后现在那个盒子已经是230了，如果盒子有超出这个200以上的、嗯哦、那么我们这个光电，这个是冷腔的光电，就移到这边来，这个就先不用，这个可以先收回来，冷腔的就先不用，好、嗯、就把热腔的光电移到这边来、嗯、然后把你这个热腔、嗯、这个冷腔的话这边有个下面有个螺丝，下这边的话就是冷腔，这边有个螺丝，先把这个冷腔螺丝松掉，把冷腔拿掉、嗯、把这个热腔这边有一个，这边有个有一个螺丝、啊、好，这边有个螺丝松开，然后把这个往前把这个冷腔斜过来，往前倾斜的话就等于喷胶、这个、就等于说你喷胶的个位置移到了这边来、嗯、移到这个光电移到这里来，好，这个我们是你要喷那个胶腔的喷嘴要跟光电是差不多是一条线，好，差不多一条线，那你这个光电热腔的光电移到前面来，那一样的你这个热腔的喷嘴也要移到前面来，倾斜就可以，它就能对齐到这里来就可以了，好、嗯、要整